第三种人，整夜打呼者，大多数的打呼原因都是因为睡着的时候太放松了，软腭、舌头、喉咙的肌肉放松。如果这些软组织放得太松，让部分的呼吸道被塞住，那当我们呼吸的时候，空气通过被塞住的呼吸道，再加上软组织的震动，就会产生打呼咯。于是将头部与胸部保持距离，可以减少对呼吸道和鼻腔的压力，进而减少阻塞，而有助减少打呼的情形。一项临床试验发现，67%的打呼者因使用电动床垫让头部上升，大大减缓打呼的症状哦。